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拉乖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开箱扫地、拖地一体机，它叫什么呢？扫拖一体机。约拿上箱子。约拿搁那遛狗呢，逗狗呢，让我上箱子。就是这个，因为最近家里养了那个2个月大的小奶狗嘛，然后它在地上看见什么都要吃，然后家里好好的清扫一遍。但是平时清扫的话，我必须要用吸尘器，而且我吸尘器是有线的哦，用吸尘器去吸一遍，然后再用拖把去拖一遍，然后还要再换水，然后再清洗拖把，然后再拖，这样就非常的麻烦。然后我就在网上天天看到那种广告，就是扫拖一体机，就觉得这样的话说不定可以省很多时间，所以今天就给大家开箱来看看啦，看看这个到底有没有用，到底值不值得买。就是这样子的，打开应该就会是这个样子。不可以，这个不可以，这个也不可以，这个也不可以。Coco不要随便咬东西好不好？不要，这是刚刚拆箱的。哎呀，给我。Coco这个也不可以咬，这个也不可以咬，给我。这里有一个 on and off， 然后一点就可以，开始，这边一踩就可以翻下来。地上现在非常的脏，有一些吃完饭之后的污垢，然后还有头发，看它能不能清干净。看出来现在地上就像拖过地一样，它是湿的，然后刚刚那些油污是没有了，但是那些非常顽固的那个污渍，就是硬的那些已经干燥很久的污渍，它可能要很久才可以软化才脱下来，比如说像这种，然后还有像这种。这个扫拖一体机，我想给大家总结一下，就是它总体来说还是可以的，但就是在一些边边角角，然后墙角处这些小地方它是拖不到的，还必须要用传统的拖把或者是抹布自己擦一下。然后它确实是蛮方便，它单手就可以操作。它的吸尘和拖地都是一体的嘛，所以你就不需要吸尘一遍然后再拖一遍，它自己会有一个污水槽，它所有的脏水都会储存在里边，你之后只要把脏水倒掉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它也有一定的缺点，就是在地上会留一些水痕，然后这些水痕呢，如果是有小孩子的话，可能会滑倒，所以你可能就是避免踩过这些水痕，可能会有水渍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拖完之后，它这个污水你自己倒掉，然后它的那些抹布啊，就它里边有一个卷布，它是需要你晾晒的。虽然说有些人可能如果懒的话也可以不晾晒，它还是照样可以行使它的工作，但是它的说明书上说的是晾晒的话比较好。那么这样的话就会更加多一个步骤，就是我们拖完了之后还要再晾晒那个拖桶，然后还要再把拖桶里边的杂物清除了，然后把那些污水倒掉，其实还是不是那么的方便的一件事情，还是会有一些麻烦度的。另外就是对于一些已经顽固的油污，比如你已经好几天没有发现它已经干在地上，这些油污它还是比较难以清除，它是需要过大概3、4遍，它才可以把那个稍稍清除。但是很硬的已经干掉的，它没有办法清除，还是针对那些比较新鲜的有污垢啊、新鲜的油渍那些的就会比较好一些。所以总体在我这里的评价就是中上吧。如果你的家是一个比较小，然后你是独立居住的，或者是你的杂物比较多，然后也不是木地板的话，我建议还是不需要购买这个扫地一体机。但是呢，你要是家里环境很大，然后你家里有孩子或者有宠物，就很容易把地上弄脏，然后你打扫起来也不是那么方便，然后同时你也是这种硬的木地板或者是瓷砖地板这样的地板的话，那么我还是比较建议购买的。它确实是省了很多心，就这个还是一个比较好的产品。我购买的这款它并不是最新的版本，然后市面上也有各种各样的扫拖一体机，它可能会有个体一些差异。然后如果大家有用到别的扫拖一体机，然后有一些心得，或者是你觉得效果很好或者很不好的话，也欢迎给我们下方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频道的话，请欢迎订阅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